温馨提示：为了让您更好的看视频学穴位，请点击右下角互动模式进行学习。祝您学习快乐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继续我们的穴位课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给大家讲这个云门穴啊。云门的话是手太阴肺经的一个穴位，那么上应肺气啊，它是肺的气体跟外界交换的一个门户。那么这个穴位呢是在锁骨下窝的这个凹陷处，那么距前正中线呢横开6寸的地方啊，我们沿着这个锁骨呢往外推到最外侧的时候会卡住，那么下面的话就有一个三角窝，那这个窝呢就是我们的云门穴。那么云门这个穴位的话，临床上呢它是调理肺气效果比较好的一个穴位，它具有宣通肺气、宽胸理气之功。那么当你感到这个气不够用的时候呢，特别是上气不接下气啊、胸闷啊、憋气啊、烦躁、呼吸困难的时候啊，就不妨多按摩一下这个云门穴，那么是非常有好处的。那么这个穴位呢，除了调理这个肺的气息呢，它对于这个肩背的疼痛，甚至是肩周炎等疾病都很有效果。那么临床上呢，可以跟我们之前讲的这个中府穴一起来推。云门下面一个大拇指的宽度就是中府，那么从中府上往云门推到30-50下，那么局部的这种肩膀的酸痛呢，就会有很明显的缓解。那么这个的话是临床上治疗肩周炎特别有效的一个方法。那么为什么云门这个穴位可以调理这个肺气呢？因为人的很多疾病呢，都是体内的这种浊气没有办法顺利的排出，然后呢聚集在体内造成的。那么云门穴的话，就相当于肺给我们的身体打开了一扇大门让体内的这种浊气呢，可以由这个穴位排出体外通过刺激这个穴位的话，你会感觉这个气机特别通畅，然后呢胸闷这些症状呢都会很明显的改善。那么按摩云门穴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压按摩的方法，就是点按到这个三角窝里面，然后揉动它，这样的话对于这肺的保养可以说是特别有效的。那么以上的话就是给大家讲的这个云门穴谢谢大家的收看。